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一个人命中带财的话，是可以从很多方面看出来的，比如说在面相上可能就有特殊的地方，如果是专业的算命大师肯定一眼就能看出，再比如说他们可能还拥有富贵手相，哪怕颓废懒散也照样能够成为有钱人。下面就跟我来具体了解一下女人大富大贵的手相。一、女人富贵手相。一、财运线身。财运线是指位于小指根部的竖纹，而这一线条的深度和力度可以反映一个女性的聪明才智和能力。当财运线深且有力时，通常意味着这类女性具有卓越的智商和实力，她们以自身的努力和才干在经济方面表现出色，不论是来自正财收入还是偏财收入，她们都能够取得显著的成就。这些女性不仅在职业生涯中取得成功，而且在投资方面也表现出卓越的能力，她们善于分析市场，准确把握投资机会，每一次的决策都能够精准地把控热门领域。由于他们的聪明才智和决策能力，最终必然能够实现财富的积累，使得他们的财富如盆满钵一般丰厚。这种深刻的财运线不仅仅是一种体相特征，更是一种象征，展示了这些女性在经济领域的卓越表现和成功事业的背后所蕴含的智慧和实力。二、掌中太阳丘隆起饱满。太阳丘及无名指的根部位置主财富，如果女人的太阳丘饱满隆起，说明她们的正财运势和偏财运势都能够保持不断上升的趋势，她们可以时常得到一些意料之外的财富，比如说买彩票中奖，还能够在职场中斩获出色的工资收入，非常有钱。三、手掌财库多。财库指的是手中的掌纹构成的三角形或者多边形的封闭空间，女人手掌财库多，说明她们非富即贵，可能出生于大富大贵的人家，即便自己不努力，光是依靠父母的庞大家产便能够拥有非常富足的生活，小日子特别滋润，令人羡慕。四、手掌厚实，掌心柔软。如果女性手掌厚实，掌心柔软，说明她们拥有富贵命，一辈子都不用吃苦头，可以赚到特别多的巧钱，她们很聪明，贵人缘相当不错，在高人的指点和帮助下总是能够获取前沿商业资讯，而且他们还特别会理财，知道该如何钱生钱，而且花钱也极为节俭。指甲圆又红。如果一个人的指甲长得近似圆形且色泽红润的话，这种人大多身体素质比较好，整个人气血充足，精力非常的旺盛，无论干什么都会很有活力和干劲。这类女人大多个性非常的严谨，做事认真负责，而且善于打理钱财，善于经营，又不会胡乱花钱，工作能力和赚钱能力都非常的出色，一生财运亨通。如果娶到这种女人的话，全家人都能收益，大吉大利。六、掌厚指无缝。在相学中，如果一个人手掌长得较厚的话，这种人大多属于贵人之格，属于难得的富贵手相，若是再加上手指间隙较小，看上去无缝的话，这类女人大多聚财能力非常强，善于发现和把握商机，待人也比较的诚恳，身边的贵人较多，容易得到身边贵人的助力，尤其是在投资理财方面很有做生意的头脑，容易发大财，而且一生的运势平稳，不会出现大起大落，必定能够福禄双全。七、左右双断掌。一般来说，女人长有断掌是不太好的，因为大多断掌的人都是单手断掌纹，若是女人的双掌皆是断掌纹的话，这类女人大多个性极强，对人对己都有种狠劲，民间常说这种女人克夫，但实际上并非如此，这类女人性格坚毅，做事坚持，创造财富的能力非常强，不仅不会克夫，还能够帮助丈夫走向成功，可以兴旺丈夫的事业财运，家中自然也是财源滚滚，能够招财进宝，为家中积累下不菲的财富，富得流油。八、掌心凹陷。掌心凹陷的女人天生富贵命，财运好，能得祖辈帮衬，拥有这种手相的女人一般出生家庭较富裕，很多都是含着金汤勺出生的，一出生就注定衣食无忧，得到众人的喜爱，优越的家庭条件让他们少吃了很多苦，无论是婚姻还是工作，有家庭做后盾，基本不会遇见什么大灾难，只要自己努力认真，很容易获得稳定的收入，加上祖辈的恩惠，一生的资产不仅丰厚且稳定，这样的女人如果结婚，能给夫家带来好财运，同时也会得到丈夫公婆的宠爱，婚前婚后都是非常幸福的，受万人恩宠，此乃多福之人。九、手掌厚实。手掌厚实的人
无论男女，命运都不错，尤其是财运比常人好很多。一般手掌后十的女人事业运势比较好，她们有事业心，相比爱情更看重事业。这种女人很精明能干，为人处事圆滑，所以在单位里面也是一等一的领导人物。如果家庭富裕的，就算是走后面也很快做出自己的成绩，让下面的人心服口服。如果是家世一般的，也能很快发家致富，就算是白手起家，也能很快在事业上杀出一条属于自己的事业道路。因为天生对金钱有一种执念，所以也是非常喜欢金钱的，比较物质，只要跟金钱有关的东西都很有兴趣，这也是他们能大富大贵的原因之一。十，手指圆润。手指圆润的女人看起来就是有福气的人，在手相学里面，确实手指圆润的女性大多福气都很好，而且家大业大。拥有这类手相的女人是典型的贤妻良母类型，其温柔善良的性格很容易就吸引异性的喜欢，就连同性有时候也会被他们的魅力所折服。这样的女人未来定会很容易得到伴侣的喜爱，同时她们勤奋简朴，懂得体谅别人，不会因为安逸而颓废，也不会因为苦难而退缩。家里拥有这等女性坐镇，天塌下来都不会怕，因为有她们帮忙顶着。此外，她们祖先比较有钱，所以家庭背景很强大，就算结婚也能得到娘家的帮助，非常幸运。二，女人手上有哪些纹面好？一，食指上有三约纹，食指的关节处有一道横纹，叫做指节纹。如果指节纹有三条，则叫做三约纹。如果食指上有三约纹的话，说明这类女人可以成功嫁入豪门，婚后生活富足无忧，有个会赚钱的老公，她们不需要在外面奔波赚钱，能够成为豪门阔太太。二，手掌钱财纹多。钱财纹是指在小指和无名指中间下面很多细细的斜线，也称为理财纹。如果女性手掌钱财纹多，说明她们钱财的来源渠道特别广，工资收入非常稳定，丈夫每个月也会上交工资，她们自己还会经营副业，也会做些投资理财的生意，所有收入都加在一起的话，金额绝对十分可观。三，两条玉柱纹。手上有两条玉柱纹，一条延伸到食指下面，一条延伸到中指下面，说明这类女性年轻的时候可能经济状况不太好，但是到了晚年绝对特别有钱，她们可以享子女的福气，而且有机会得到天降之财。面对忽然到来的钱财，要保持淡定的心态，不可欣喜若狂，否则可能会影响到自身的健康运势。四，星星纹。在小指下方的水星丘处出现，一是代表你有意外之大财，横财可得，二是代表你的子女的财运也会不错，可享子女之福。五，黑子纹。当你的手心中有黑子纹时，你会因你对自己所具有的某项才能执着追求而出类拔萃，并且因此会大发其财。方舟周易温馨提示，当然自然握拳时，黑子纹正好虚正好在拳头内。六，宫印纹。宫印纹因其像我们生活和工作常见的公章而得名，手相中有宫印纹的人是以从事与政府部门的人打交道较多的行业或工作，且会因此而成为富翁富婆。七，玉桂纹。玉桂纹起于前宫，与手中的事业线相连，手相上有玉桂纹的人意味着事业上有亲和力，善于计，人缘好，容易受到他人有力之帮扶，故若从事业务、市场、公关等，必定发财无疑。八，祖辈纹。祖辈纹顾名思义，说明有此纹者根基不错，因得长辈之印币，继承祖业而发财，即富二代之类也。此手纹起于坎宫，与手中的事业线相连。九，井字纹。在食指下方的木星丘处出现井字纹、十字纹等之类的，说明命主在事业上将具有较大的影响力，并会因此而获利巨大的财富。十，田字纹。在事业线、生命线附近出现田字纹、口字纹等之类，田字纹说明命主比较适宜从事诸如房产、土地、土产、矿业等行业，而口字纹则说明比较适宜从事培训、咨询、律师等行业，并因此而发财。十一，豪宅纹。豪宅纹位于无名指的下方，在天文线的上方，又称金房子，有此纹者必发亿万之财，多路进财，易跨行业经营，经营集团公司等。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愿您时时心清静，日日是吉祥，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